起许下相同心愿，星星应该听得见，不然它怎么灵验？宋朝，胆子越来越肥了，开始来这烟花之地了。我堂堂成王，做什么难道还要跟你汇报吗？自从来到江南，我就越发不爽，整日来这烟花之地。你是不是不想回去了？你自己还不是和那个安少和整天成双成对的，你还好意思说我？皇上最讨厌皇子在外结党营私，小心我回京城告你一状。笑话，你告个看呐！到时候来个满门抄斩，你画家一个也逃不掉。两位，消消气，这可是在外面。哼！哎呀，这家里的母老虎就是没有外面的温柔乡好啊！王爷说的对，来，给王爷满上。是。来，王爷。来，王爷。喝呀。王爷。今晚就交给你了。刷了三遍，应该没有香味酒味了吧？爱妃，你在吗？我回来喽。王爷昨夜彻夜未归，是去哪儿了？我调查案子，毕竟我要帮你和父皇分忧嘛。嗯。不知道殿下把香囊放哪儿了？正好有空，我想再改改针脚。我完蛋，掉在妙兰房间了。我拉衣服堆里了，等会儿我给拿来。不必了。带上来。今天你可以为了一个妙兰夜不归宿。明天你是不是该把什么莲花直接搬进王府了？冰玉，我说了是误会吗？你怎么不相信我呢？我画家夫婿一定要从一而终，哪能容得下你这样不守难得。好你个齐瑞展，要不是为了你家江山稳定，我们冰玉压根不会嫁给你。你竟敢这么对她，你说什么东西啊？少河，你别说了。你别拦着她，你说他是为什么嫁我？你那皇帝老爹看你二哥阴险，又嫌你无能，所以让冰玉嫁给你来管教你。立储之后立即还冰玉自由。还冰玉自由是什么意思啊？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是，但是当然是真的。就连你们同房也是假的，那是冰玉用了我的迷魂香让你美梦一场罢了。难怪，我就说你癸水明明不是那个时候来。原来你一直在骗我。不是，我是有原因的。有什么原因？你都已经嫁到王府来了，难道是为了他吗？混账，你敢侮辱冰玉！少河，你不要伤他。你少惺惺作态了。花冰玉，对你这么好，你却这样待我。冰玉，是他对你不好，你还是跟我走吧。安少河，你事情都没搞清楚，你为什么要这样？
哪怕你给我的誓言是浪漫，我也会在你目光里笑得很甜。等你在人海里厌倦，你会发现我的爱比星光还好看。就算我给你的誓言是浪漫，也会用余生检验什么是永远。世界说成小小不言，我们一起把梦想都绑进现实里面。